我来成都耍喽！特别勤奋的我，一到酒店就开始剪视频，然后大头和文胖他们出去给我带的好吃的。这个叫牛肉咖饼，是那种酸辣味的口感，特别像我在贵阳吃的那个酸辣牛肉火锅，太香了吧！还有一份蛋冲油条豆腐脑，我们那边的豆腐脑就是拌着胡辣汤喝的，但这个就是那种很粘稠的口感，就很神奇，咸咸的、辣辣的，然后油条也很酥脆，我特别爱这个豆腐脑。最后这个不起眼的是他们吃剩下来给我带回来的肉松油条，这个爆炸好吃。然后就出门逛了一下我之前收藏夹里面收藏了好久的这家成都的二奢店，但是我什么都没有买，打算下次有时间了继续再来逛。开头有这家火锅店的名字是文胖带我们来吃的，他觉得比较有成都特色的火锅。这个腰片用这个火锅底料煮完之后，再加上辣椒面的味道，简直不要太香。我去，好绝啊！我以为是脆的，没想到是这种嫩的。我以前吃火锅的时候从来不会吃这些肝脏类的，但是感觉在成都这边的火锅吃完之后是没有那种腥味的。这个是文胖教我们用南瓜拌着这个蛋炒饭，别有一番风味。我吃的太欢实了，大头就想尝尝好吃不好吃，他的手就一直在那伸着，但是我一直不舍得给他，然后在给他之前一定要再选好几口才给他。有没有人跟我一样特别喜欢在火锅里面涮黄瓜片吃？他们都被我种草了。晚上还去 City Walk 了一下，遇到了大风，我真的觉得成都比我想象中要凉快很多。第二天睡醒又出去觅食了。这次来成都其实攻略什么也依旧看得很少，有文胖带着我们就在酒店附近骑车去吃文胖觉得附近很好吃的一家面。这家面馆就是那种小小的不太起眼的那种，起初我觉得可能就一般，但是它那个小菜端上来的时候两眼放光，它的辣椒油也太香了吧。我们点了3碗不同的面，这个红烧牛肉面就特别像康师傅走进现实版的味道。第二份有点像我在河南吃的炸酱面，巨香。这个面我的第一。干杂面是那种黏黏糊糊的，特别不好拌开，然后你吃的时候还旁边挂着点那个肉酱，好像是成都这边的特色吧。这个面真的巨香，我能吃3碗。然后我们就准备去东郊记忆逛逛，买点东西。文胖还给我买了一个 CIP 在里面开的这个奶茶店的茶，这里面给我的感觉就很像广州的东山口，就很多潮牌潮人，就很适合逛逛买点东西啥的。这家古着店我在没进去的时候就已经狠狠的喜欢上了，感觉是宅女会喜欢的风格。然后我就继续逛了逛，挑了一件衬衫，然后这个衬衫我觉得颜色有点深，有点太长了，就没有买。然后这个包包我现在在看还是很喜欢，感觉跟我过几天要去的九寨沟很搭。这个白色的衬衫裙我感觉再搭一个腰链会更好看一点。出来的时候在这个地方看到很多人在拍照，文胖就跟我说这是当时 TFBOYS 他们拍的第一支 MV 的取景地，我就过去也凑了个热闹，拍了个视频。我们点了一个椰子水茉莉中杯，干酪普洱鲜奶茶是我觉得去茶山里面最好喝的。然后我今天再尝一个云南普洱鲜奶茶。把买的东西放回酒店之后休整了一下，我们就准备去人民公园喝点茶，准备体验一下成都人民惬意的早茶生活。虽然我是下午晚上去喝，这个喝茶的地方真的还挺壮观的，特别大，很多张椅子。我挑了一个靠近河边的位置坐下，这个位置还挺抢手的，就剩一个了，真的还挺舒服的。周围有很多人就吹着这个小和风在那儿打牌聊天，旁边还有师傅过来问要不要采耳，我有点害怕，但是我想采耳，大家有没有什么采耳的地方可以给我推荐一下？买了个瓜子儿，就这样唠嗑唠到天黑，其实可以再买副牌的，好装啊，根本喝不出来有什么区别。我还点了一杯比他们都贵的茶。然后去宽窄巷子，这2个地方离得挺近的，我们就走着去。走着走着看到了一家有卖兔头的，我跟大头都没有尝过，所以尝试了一下。吃前我俩都是有点拒绝的，吃后真香。路上还买了个成都有名的小吃蛋烘糕。出来旅游只要看到是当地特色美食，忍都忍不了，必须要尝一尝。在一堆人中间排队拍了一个游客照，立马就窜了。巷子里面有好多卖这种熊猫的小周边，但是我都没有买，感觉网上都可以买到，所以我打算去给你们买点不一样的。点了一个朵朵粉酸汤火锅，我本来想点甜水面的，但是可能太晚了，好吃的甜水面都关门了。2个网瘾少年去网吧打瓦了，我忍不了自己点了一个在贵州没有吃到的特色朵朵粉，香，真的太香了。那我的成都 vlog 不对，第1条成都 vlog 就到这里结束了，大家拜拜。